想要变帅的狮子小爱狮的故事。在一座动物园的草原上，有只叫小爱狮的狮子。小爱狮苦恼地照着镜子东看西看，心里想着要怎么做才会更帅气呢？小爱狮的脑中忽然闪出念头，急急忙忙地跑去森林。小爱狮在森林找到了几个种子，那就是摩洛哥坚果油、白毛花籽油、山茶籽油、洛梨油、澳洲坚果油、红红把油。小爱狮把这些种子榨成油，然后默默地做起什么东西，最后加上清爽的香气，就做好了魔法的护发油。洗澡后，从头顶擦上护发油，把头发吹得很美丽。小爱狮的毛发变得舒爽又柔软，头发变得光滑，香气也不错，小爱狮变得更加帅气了。之后，小爱狮成为了动物园的时髦公子。六种种子油使头发发光，爱多美护发油。